所以这里王那个波也在场吧？有啥不能播的呀？这里别人调侃哥哥时，你听那声咳嗽的声音。他只喜欢女的，而且是越美的。所以这个咳嗽声肯定是王那个波吧？那天的录制，两个人本来就是在一起录的嘛。还有他那天逗猫的照片。这就是那天在录音室的猫，俩人录的同一只猫，但是为啥黑屏不给我们看呢？那我可就乱猜了哦，不会又像这样趁机互相摸手了吧？好啊，当着王那个波的面夸他长得好看，他怪不得害羞呢。他只喜欢女的，而且是越美的。好一个越美越喜欢，我都能想到他有多害羞了。王那个波，你还紧张的咳嗽，不是当时你说的时候啦？李老师这样多好看啊！心动的感觉。被迷的不要的。